收到这种遥控器，如果说带着看这个现在带着低的声音的啊，我们现在把这个遥控器盒子打开，就会看到这样一个东西，把这个这个喇叭，拿个那个随便拿个这种剪刀，把它一撬出来，把这撬烂，有个这样一个东西，它就出来了，把这个取出来，它就不会有那个低的声音了，以后它就没有滴滴的声音了。如果你后面还想要这玩意儿，你把这个这样的放上去，再把这个再这样一盖，它又有那个滴的声音了。